零糖饮料往往添加甜味剂，元气森林零糖饮料首选的甜味剂都是赤藓糖醇。赤藓糖醇是什么？这是我国饮料中常用的甜味剂，人工代糖如安赛蜜、阿斯巴甜等几乎不会产生卡路里，合法安全，但历史上有过一些争议。想回避争议的食品生产商也可以选择天然代糖，但它们各有缺点。零卡的甜菊糖苷有苦涩回味，影响口感，而糖醇类大部分会产生卡路里，使用过量还容易导致腹泻。被元气森林选中的赤藓糖醇属于甜味剂中的天选之子，它吸热效果明显，口感清爽，可以和茶饮、气泡水等清淡的饮料完美搭配。你喝下去的赤藓糖醇不会进入代谢系统，而是直接排出，它不会提高胰岛素或者血糖水平，是常用糖醇中唯一的零卡选手，也是肥胖和糖尿病患者适用的甜味剂。耐受方面，它也是例外，人体对它的耐受度远高于同类糖醇，即使不小心吃多了也不易引发肠胃不适。截至2015年，赤藓糖醇已经在60多个国家和地区获批用于食品，但是赤藓糖醇甜度低于蔗糖，要用它达到理想甜味需要更大的添加量，因此成本远高于安赛蜜和阿斯巴甜，这也是元气森林一瓶要卖5到10元的理由。如果你不在意价格，愿意为天选之子多掏几块钱也没什么问题。